在的时候，如果我想要关掉太阳能充电，怕安全的问题干嘛？我远端就可以把它关掉了。我现在看它现在是开着的嘛，这个开关不是开着的吗？我放大啊，然后这灯有在闪啊，然后这边是向上，现在是开着的啊，把它关掉。那么现在是开着的，我把它关掉啊。然后把它放大，有没有？它是不是关了？然后这灯不闪了，表示它现在没有太阳能没在充电了。这样就是我人不在的时候，如果我想要关掉太阳能充电，怕安全的问题干嘛？我远端就可以把它关掉了。不会卡向下，好，我现在这里把它打开啊。如果我要让它充电，如果我忘了打开，我就不用跑回去了啊。我现在把它打开了。好，那我们再回来这里看。好，然后这个位置好，把它放大。有没有？它现在是开着的，那不会卡向上，然后那个灯在左边那个灯在闪，就是太阳能在充电。就是说，有时候我们出去啊，太阳能忘了关了，还要跑回去车子的地方啊，或者是我想把它关掉，还要跑回去车子关电源。我这边远端就可以关掉。我之后连这一颗我有买另外一颗，等一下，这是60A 的。这如果装在电池出来的地方，我是不是可以把所有的电源都关掉？就是我把电池都关掉的时候，那个车子里面的用电就没有完全没电了啊。对啊，就比较安全，把电池关了啊。电池主要我们看到开关的，我们就是用线路板 WiFi 继电器，把它兼手动。就是我在车上，我是不是也可以这样自己开关？对吧？我不一定要用遥控。